是492甲的44号林昭全。然后我们这组的主题是钢球运动机构。我们第11周就是请组长用 GitHub 把我们邀进入协同，然后可以一起推东西，然后再与组员讨论我们要制作的主题，然后还有工作的分配。然后我分配到的是 Onshape 的绘制。然后我们在13到15周用 Onshape 绘制各种零件。然后这是组合图、轨道、轨道2，还有支撑架，然后旋转漏斗、连杆机构、旋转机构。然后16周就是开始组合。然后17周就是我们模拟的影片。我们是从这里开始，然后开始把它往上运，然后运到上面的时候，就会沿着这个轨道跑到这个漏斗，然后再掉下来，然后再进入这个旋转机构，把它带上去，然后就会回到原点。然后我们这边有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连杆机构那个时候尺寸有瑕疵，它的空隙大于钢球，所以它的球会直接掉下去。然后我们的解决办法就是和设计人员重新设计尺寸。好，我的报告到此结束。